口罩同学，哎呦，看看你的大宝来看你了。我们的小奶盖只要一看到小黑把这个房间的门开了之后，他就要先进来看一看，看看这些小猫咪。哎呀，这都是他的弟弟妹妹们呐。啊，我们的小奶盖，也就是这只小猫咪，也是小口罩生出来的。没想到小口罩这一窝呢，然后又生了5只小奶牛。看看这一只明亮亮的小眼睛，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可爱。哎，口罩带孩子这一块真的是不得不吹一波，仁义的吹一波。小猫咪呢，现在也是越来越漂亮了哈。睁开眼睛了之后，哎，长得也就特别的快了。关键是眼睛一睁开，有点画龙点睛的感觉，就非常的生龙活虎了。看看这可爱的小样子，好大一群呢！好好喂哈口罩。过几天呢，估计就能出窝了，是不是就能够到处的跑一跑了？自己就要爬出窝了。这个小窝已经容不下它们了。哎，这一只，咱们的小伙伴说小口罩生的小猫咪感觉都像喜剧演员，确实是哈，尤其是这一只小猫咪，非常有卓别林的风味。还有一个小胡子啊，这一只也有个小胡子。哎呀，好多小猫咪呀，小口罩，过段时间就可以满院子的跑小猫了，是不是？摸一摸。这段时间给我们口罩同学好好的改善伙食，也是家里面的大功臣呢，是吧？怎么？你在这坐着干什么？你要不要过来看一看？你不要在这儿了，你快上前看一看，快！你不是特别想上去看一看吗？看看吧。哎，这是妈妈给我们的奶盖同学啊生了很多的弟弟妹妹。奶盖同学一看，好家伙，从此自己就成了大哥了。以后就有小弟跟着了。这他妈石头还是要进去吗？这是，看他很有要进去的冲动。奶盖同学看来非常喜欢玩小猫，看他的小手，他应该是在掏小猫吗？好吧，奶盖，你自己在这好好喂吧。用不了多少天，你就可以解放了。他们出窝了之后，就可以到处的浪了。然后咱们家其他的猫咪就可以帮你带小猫了，尤其是你的姐姐扎团同学。好吧，拜拜喽。